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弄堂里的童话。在弄堂的小巷里，风儿会歌唱，猫咪会说话，每一条石板路都藏着一个故事。现在就跟着轩轩爸爸一起走进今天的童话世界吧。小狗旺旺和小兔跳跳的森林冒险。清晨，阳光透过窗子照进来，小狗旺旺揉了揉眼睛，兴奋地对好朋友小兔跳跳说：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们去森林探险吧。小兔跳跳一听，立即竖起耳朵说：好啊，不过森林那么大，会不会迷路呢？小狗旺旺拍了拍他的肩膀说：别担心，我们一起走就不会害怕啦。于是他们背上小背包，带上水壶和萝卜干，沿着蜿蜒的小路出发了。森林的空气清新极了，鸟儿在枝头歌唱，树叶在风中轻轻摆动。走着走着，他们遇到一只正在树上收集橡果的小松鼠。小松鼠的橡果袋太重了，差点被压着从树上掉下来。跳跳看到很想帮忙，但是却有点害怕爬树，因为那棵树太高了。旺旺鼓励他说：我在下面接着你，你一定能行的。在旺旺的鼓励下，跳跳终于鼓起勇气爬上了树，帮小松鼠把橡果搬回了树洞。小松鼠高兴地对跳跳和旺旺说：谢谢你们的帮助，然后送给他们一颗金色的橡果作为纪念。继续前行时，他们听到一阵咕咕咕咕的声音，抬头一看，原来是一只猫头鹰正停在树上。你们是需要探险的小朋友吗？猫头鹰眯着眼睛笑着说道：沿着这条小路会看到一片美丽的兰花地。可是跳跳有些担心小路太窄会掉下去。旺旺拉着他的手说：我们慢慢走，我一定会拉着你的。就这样，在他们的互相扶持下，他们终于走到了蓝色的花海。蝴蝶在花丛中飞舞，美得像梦一样。正当他们在花海边休息时，一只小刺猬慢吞吞地走了过来，嘴里叼着一个小松果。你们能帮我把松果壳敲开吗？跳跳试了几次都没有成功，有些泄气。旺旺微笑着说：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试。他们一个按着，一个敲着，终于啪的一声，松果裂开了，露出了香喷喷的松子。小刺猬感激地分给他们一些松子作为零食。太阳渐渐下山，晚霞染红了天空。小狗旺旺和小兔跳跳背着收获满满的背包回到了家，里面有金色的橡果，香喷喷的松子，还有他们在路边采的几朵小兰花。他们坐在院子里，边吃零食边看星星，心里暖洋洋的。跳跳，下次我们去探险的时候，带上小松鼠和小鹿一起吧。旺旺笑着说：好啊好啊，我们一定能互相帮忙，一起勇敢前进。跳跳开心地竖起了耳朵。小朋友们，生活中我们会遇到很多挑战和困难，有时候会害怕，有时候会感觉自己做不到，但只要勇敢面对，不轻易放弃，
就能一步一步地跨过去。而当我们和朋友们一起努力，互相鼓励时，困难就会变得更容易解决，也会让我们收获更多的快乐和温暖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了，感谢你的陪伴，我们下次再见。